别人那个，哎，等一下，放你了，没有，就是我。这边好像我们在修改走这边好像也都是人了，对啊，这边是我们上次的房间嘛，哎，对对，狮子座，狮子座，大家可以拍一下看一下狮子座。这个地方来了两次吧，第一次是来彩排，第二次就是直接修 case， 完全没有时间去想一些别的什么事情，就时间特别的紧张，然后之后就是化妆啊，试服装啊，然后唱歌也需要开个声啊，然后就是这样子，然后就是当中就反正一个一个环节就接得很紧很紧很紧。不能只是跳压力就算我并未结束爱的青春路爱无痛不如更多的真心命中你的幸福绝对完美。紧张是会，但是紧张说特别紧张又估计这也不算是紧张吧，可是有一点就是害怕，因为怕那个表演不好，然后被那个批评之类的。本来前一天其实是不紧张的，就是我当天起来的时候就一种莫名的紧张感就突然之间回来了，就感觉兴奋了。那个团体的时候我一点担心没有，团体表演应该是我们默契就是有一定有我们的默契了，我们在韩国的时候练了很久很久，几百次有，因为在韩国就是不断不断的就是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自从舞蹈一边出来之后，我们就是从早上十点嘛就是开始一直练练练练练练练到半夜差不多一两点，就是一天至少要跳个30几遍吧，至少。所以我对我们的那个整个舞台的表演那个效果很有信心，几乎是不会错的。我最担心的其实是怕我比如说像歌词唱错之类的，就是怕当中有一整段就是歌词不清楚，就是忘词这样。哎，其实有一点点忘，没有忘整段，忘了一两个词，是连接到副歌之前的前一段。然后我记得我印象深刻的时候，那个时候忘词了之后，我整场我谁都没看，我就看了一眼那个当时在场的黑人保镖，因为想看看他的表情有没有一些什么一个变化，因为我觉得好像也许全场他应该能是最能听得懂。变成沙发。对啊，你之前有个白色钢琴。我没看过。对啊，我原来在钢琴。就在这里开搭了一个台。对啊，这是方一伦的舞台。对啊，那边是情歌的舞台。对。
其实说就以前在做练习生的时候就在想，每一次表演是不能出一点错的，但是从出道开始到现在就发现其实不可能有一场表演是完全毫无瑕疵的。跟着你在那边发呆了。哦，这个第一次发呆过。有吗？有吗？哎，刚我又发呆了，没听清楚呢。方程式他不就拿个那个 iPad 提醒你那阵。云霄 case 我印象最深的是，大佐哥就是主持人嘛，然后在问方一伦问题的时候，方一伦就发呆了，那是我印象最深刻的事情。我想最清楚的就是，我想方一伦吧，就是 Alan 他那时候突然间恍神了。那个时候主持人打断我就，就来 showcase 的人都知道这件事情吗？然后到后来就那些粉丝拿那个 iPad 就举起来说方一伦别发呆，然后让我不忍直视，对，还拿上来给我看。是过去了多久啊？三个月。你们待了长时间之后，你们觉得就是比如说韩国跟中国在这个歌手音乐的去展现的形式上有没有什么不同？ Helen 别发呆。怎么样，我是在那最上面跳舞的。不知道刚刚哇好高哎，现在看就是很高啊，不知道很高啊，高吗？很高啊，太高了。我断发，我再听一次好不好啊？因为刚开始五秒吧，出来的时候是没有灯光的，我已经在跳了，然后是没灯光，心情很难过，很难过，真的很难过，因为，那个地方也蛮高的，然后就是有点恐惧了，已经有点恐惧了，然后又加上没有灯光的时候，真的有点心里过不去的那种感觉。最难忘的一天的话，应该是我想是最后我们那个 showcase 快结束的时候，就是发生了一个小意外嘛，就是我们的雨胜他不小心就是往下跌了一下，哇，那个台不小心往后伸了，然后他就不小心那个脚崴了一下嘛。那一阶段好像没有彩排过，然后就以为是后面没有下，那个楼梯没有下降，是前面而已，然后就后面突然下了，然后我也紧张，然后就往后退，然后就跌倒了，就这样。没事，不用紧张。现在还记得这条路？当然记得，那是这么深刻。啊，不要了啦。记得吗？一二三，五。有点像的感觉啊。是吗？那你还记得谁觉得？我要哭了，我一定你。那时候在我旁边。我爸爸妈妈还有姐姐来了。爸爸妈妈都来了，自己的爸爸妈妈，然后还有一些朋友都来看。家里有一个台湾表姐跟香港的表姐有来看我。妈妈当然是想来，当然是想看自己的孩子就是能站在舞台上，一定的。我在韩国练习了4年，就没有什么时间陪家人，就自己工作在做什么，也没有看到什么成果给他看到，就来到北京的第一个 showcase 就告诉他们啊，你的儿子啊，你的弟弟现在啊出道了，就给他看到那个舞台，就觉得啊，希望他大家开心这样。就歌迷已经很就想喊得很响，就将嘉欣喊出来就觉得哇好感动，然后好兴奋。大家好，我是 Alan 方一伦，我是来自浙江嘉兴，对。然后我在 M1 里面担当主唱，谢谢大家。总算有的，就总算有出道了，开心。就那时候就很感动。最后当你离开我，忧愁拉着我，请让寂寞纠缠着胸口。算过，说实在的，我
真的没穿过，因为就不断的就是有通告就是通告，没有通告就是去公司练习嘛，那就是一直来回一直来回一直来回，就有点像在韩国就是然后去练习去录音去干嘛去干嘛去干嘛，就是我已经忘了是今天礼拜几明天星期几，就如果自己回头再看一下的话才知道原来已经发生了这么多事情，然后也出道100天了。就上海广州宣传啊什么的都做了那么多的事情了，自己感觉哇时间也过得真的非常快。谢谢歌迷，就慢慢慢慢也我们都一开始什么都不是的情况下也支持我们到现在，我觉得其实就这么走下去大家越来越好越来越强，有什么改变都不要忘记自己的那个最初的目的和最初的一个心态。F1 就是我家人，一起努力走下去，因为以后还有很多个100天。